昨天你说你为啥呀？昨天就不想看我呗，是不是？开始的很美丽，结束的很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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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这还用说吗？这你要是有心来，这上个洗手间的功夫都可以来。像我们家哥哥，就是抽一切一切的时间，只要那个什么，想看我的话，你不想看我的话，那你肯定肯定是没时间了，对不对？看不见我哥哥。看不见我哥早早就挂着睡着了。你说你昨天干啥那么累，那么早睡？这女生唱的还是有点没那么好听。哦，今天嗓子也好哑，这不是看到了吗？我说你了吗？我说是那个看不见我哥哥。今天看到和昨天看到肯定不一样，对不对？那你今天打算给我补过呀？是啊，肯定不一样的嘛。这首歌好听，换一首。饮不尽红尘的泪，又怎能一醉方休？你用那一片回眸，许下我半世温柔。相思斩不断，欢迎冲哥。晚上好，冲哥。我觉得这首歌蛮好听的。往里一点就行。欢迎江青哥，江青要听什么？晚上好，冲哥。这首歌是不好听？像我这么温柔，一个比一个冲啊！昨天法鼠哥在的时候，好像有几个，因为昨天新来的好多人嘛，然后我也不记得，我记不太清他们说什么，就可能是有点小黑粉吧，我完全没在意，法鼠哥全给拉黑了，全踢出去了，我想笑，你知道吗？就你们都觉得我太包容了，确实我对你们很包容，我一般情况下不会拉黑和禁言别人，除非很过分。
走吧，我要弹一首包容。突然间想到这首歌，开玩笑对吗？咋的了？你咋的了？你说法鲁哥吗？我不知道啊，他拉黑的是谁我都不知道，都不认识的，都是那些新来的粉儿，而且我也不记得说什么。不知道明天何去何从，这一路真的越走越。昨天不是他生日吗？还是老大。有太多不容易让人失控，受伤的心他是老大，昨天他是老大。这首是郑源的《包容》啊。开大了还是小？天天哥你卡呀！我们家的家人觉得好听的，一起上上榜吧。我们留个榜，家人们，不然我们家的榜简直了，太悲凉了，我都没有勇气播下去了。
咱们加一个榜，小花小草草都可以啊。难以入梦，这一路沉痛越走越冷，感觉自己就觉得声音很小，不知道为什么调了大声也觉得好像很小，而且没混响的感觉，就是这麦的问题吗？麦也没什么问题、啊、不够借我伤痛，有一点啊，你听得出来啊，你都没来，就是跟之前比吧，不是说跟昨天比，我把这个麦稍微调整一下，它真的有点觉得不舒服。呀，你这开启了欢迎模式，没有，我是说我的声卡。风雨之中，我们来一个亲爱的我在想你们，乌云聚拢，不知道明天何去何从，这一路真的匠心哥你挂住了吗？有太多不容易让人失控，受伤的心就像寒冬，安静的夜里难以入梦，这一路真的越走越冷。哎，我的空调开到27度了。哎，我是搞反了吗？应该是亲爱的你在想我吗？是吧？我说怎么不对？我在想你和你在想我不是一样吗？哦，对，今天星期六乔儿没播，我就说啊，冲哥又有空了，天地哥也有空了。安静的夜里难以入梦，这一路真的越走越冷，感觉自己真的需要人。这首歌叫亲爱的你在想吗？对，我记得你跟我说过周六他下午休息。好快啊，这一周了吗？我记得你说这句话的时候好像是在昨天。